菲律宾前脚刚和我国达成了友好合作协议，后脚却邀请美军到非法侵占的中业岛上驻军。来看详细情况。Hello， 各位老铁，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财虎，我是虎妞。在今年年初，马克思进行了访华。这次的访华，双方签订了多项友好合作的协议。当然，这些友好合作的协议都不是最重要的，重要的是双方共同发布了联合声明，明确表示双方会建立一条友好沟通的渠道，通过和平对话的方式解决争端。那么，这个争端是什么争端呢？自然是南海地区的岛屿归属权问题了。在南海地区，我国有着诸多岛屿，这些岛屿由于本身没有什么开发价值，再加上距离我国也远，海军够不着那么远的距离，所以我国以前对这些岛屿盯的也不怎么严，而这也给了菲律宾可乘之机，趁着这个机会占据了我国好几个岛屿。直到现在，还有几个岛屿虽然名义上属于我国，但实际上已经被菲律宾控制在手中，这也是中菲双方时常产生矛盾冲突的最重要一点。马克思的访华再加上联合声明，这就意味着菲律宾政府有意和我国打好关系。这次的合作就是以经济换和平，我国帮助菲律宾发展本国经济，菲律宾不在这些岛屿问题上挑衅我国。但这个反转也来得很快，就在大家以为中菲关系会得到缓和之际，菲律宾却转身和美国打好关系去了。美军将会在菲律宾建造9大军事基地，除开原本协议中确定的5大基地之外，还新增了4大基地。已经确定的5大基地分别为菲律宾首都马尼拉以北的巴萨空军基地，菲律宾南部棉兰老岛北部的伦维亚空军基地，吕宋岛中部的马格塞塞堡军营，巴拉望岛上的巴蒂斯塔空军基地，菲律宾中部城市宿务的贝尼托埃本空军基地。前3个军事基地是升级扩建，后2个军事基地是本属于菲律宾，但是美军现在也有权使用。对于剩下的4个新增军事基地，目前还没有确定，但是菲律宾政府内部有人打算将其设立在那些和我国有着争议的岛屿上，比如说中业岛。在这之前，中业岛一直都在我国的控制之下，但是在上世纪71年的时候，由于台风袭击中业岛，台当局要求岛上的驻军全部撤军到太平岛上躲避台风。在台风过后，该部队又进行换防，被调回了台湾，打算用登陆舰来运回新部队。也就是在这段无人驻守的时间，菲律宾就看准了这个机会，趁机侵占了这个岛屿，并派出了军队修建机场，使得这个岛屿逐渐成为菲律宾在南沙群岛的指挥中心。到了现在，由于这座岛上有着菲律宾驻军的存在，我国也不能直接动手，这座岛的实际控制权一直都在菲律宾的手中。不过即便是这样，我国也并不是毫无办法的。在这座岛上的菲律宾驻军只能够得到日常的一些食物补给，多次想要扩建军事基地和翻新机场跑道，运过来的物资都被我军成功拦截，这让菲律宾也很难受。也正是因为这样，这位菲律宾议员建议让美军把基地设立在中业岛上，这样的话，无论是美国还是菲律宾都能够在这座岛上光明正大的修建基地了。在这位议员的眼中看来，只要抱上了美国这条大腿，即便是中国不允许菲律宾修建军事设施，那也挡不住美国的步伐。除此之外，在苏比克自由港、三苗里士自由港和邦板亚天使城的克拉克自由港，这3处地方也应该成为美军基地。只要美军驻扎在这些地方之后，将会有效保护自家渔民，让渔民在捕鱼时可以不被中国海警驱赶。那么菲律宾政府采用的这位议员的建议可能性有多少呢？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可能性很低。菲律宾目前在中美2国之间左右摇摆，就是想要获得足够多的好处。而如果将美军引入中业岛之后，无疑会和中国之间的关系彻底恶化。中业岛不仅是个争议岛屿，同时也是南沙群岛的第2大岛。一旦美军进驻这座岛屿，并修建军事基地，足以对我国整个南海地区造成威胁。相比较中菲之间在这座岛屿上的争端，美国的这种军事威胁才是我国最重视的。如果菲律宾真的这么做了，
等于是将自己也拉入了美国的反华阵营当中。之前马克思访华达成的协议，自然也是别想要了。那么这位菲律宾议员又为何会提出这种要求呢？其实在菲律宾政府内部一直都有着亲美派、亲中派以及中立派。这位议员就是一名不折不扣的亲美派，提出这样的要求就是为了试探出亲中派、中立派的底线。像5大基地就是美菲早就达成的协议，只不过在杜特尔特时期为了和中国打好关系才被叫停。如今到了马克思时期，虽然这位总统访华想要打好和我国的关系，但又落实了和美国修建军事基地的协议，无非就是想两头都要，又想两边都不得罪。这种想法显然是不太现实。在这里还是奉劝菲律宾政府不要捡了芝麻丢西瓜，和美国合作的国家下场有几个是好的？